有一种被模仿叫做别说网友没想到，就连被模仿的本尊看了都要吓一跳。日前萧敬腾一言不合就打开了自己的模仿小开关，前方飘了一枚雨神版周杰伦，粉丝们看看相似度能打几分。大米我的那个奶茶六，哎呦大米不理我是不是，哎呦可以那个萧敬腾是不是，地中海是不是，哎呦萧敬腾很帅，我觉得可以。从语气到口型再到性感小胡子，是完美 get 到周董精髓的雨神，妥妥的。模仿过喝奶茶操作还不算，魔术师老萧也是猝不及防的就上线了。什么叫瞬间移动？就是这个铜板过去这边需要一秒就好，一秒不用多，这个过去这个更快，0.1秒，不用怕这个，连数都不用，瞅着这专业的姿势和完美的业务水准，老萧这波表演怕是真的得到了周董的真传。周董本人隔空看到这波模仿秀后也是哭笑不得，忍不住喊话老萧，你是模仿上瘾了吗？讨打是不是？紧接着还不忘问问老萧，是不是要模仿到我妈都觉得是我才甘愿。而雨神更是调皮回复，下次和周妈一起拍，周妈一定会说儿子多吃点。不用怀疑，兄弟俩这绝对是钢铁级别的友情了。讲真，歌中之歌和地中之地怕都是被唱歌耽误了的段子手，真是很期待你俩的下一次隔空互动，所长带头去围观。